提问：大熊猫在野外有什么超能力？第一个呢是它在野外奔行能力。熊猫其实虽然说它是杂食性动物，但是它更多是吃素的，它靠从竹子、竹笋去吸收的这个能量，其实也依然能够让熊猫在野外至少以40公里每小时的以上的速度在林下奔跑。其实，在野外，如果咱们遇到有机会看到大熊猫的时候，当你看见它的时候，要么它是故意让你看见的，要么就是刚好运气好一转拐遇见了。但遇见以后，你会明显的发现熊猫会开始奔袭，然后而且这个奔袭速度有可能你还没来得及拿出相机或者拿出手机，它就已经看不见了。它是在林下或者是在这个不管是上坡还是下坡，它的奔袭速度确实非常快。